莫名失踪的老人。大概晚上2点的时候都没找到。离奇出现的汽车。想想越来越不对，在这个这么偏僻的地方，还有血迹。意外的发现一个姿态罕见的死者。往那边来，你转往那边，要么往那边走。两个城市，三次报警，这些信息之间到底存在什么联系呢？稍后今日说法为您播出，死者为证。各位好，这里是今日说法，欢迎走进我们今天的节目。今天呢，我们请来了中国政法大学教授洪道德老师来和我们一起看一个案子，欢迎洪老师。今年4月30号，在浙江慈溪有一个叫吴月芝的老人，他像往常一样，这天清晨呢就醒来了，他身边的小孙子还在熟睡，于是呢他就轻手轻脚的出了家门，这一去就再也没有回来。每天吴月芝都是家里第一个起来的人，给全家买回早餐后，再去附近儿子的修车铺帮忙。4月30日这一天，老人的儿媳醒来，却发现这天早上没有早餐。我妈妈在店里面嘞，我老公我们那天没上班，在家洗衣服，我老公以为我妈妈在家里面帮我洗衣服嘞。两个小时后，在距离慈溪20公里左右的余姚市小曹娥海滨，正在这里修路的工人发现一辆来路不明的黑色桑塔纳轿车停在工地附近。我们发现的时候以为是偷柴油的，那因为我们这边挖机很多，那时候也没多想。到了下午，车子仍然没有人来开走，工人将这一情况报告给了余姚警方。进行勘验以后呢，发现车内呢有血迹，而且挡风玻璃呢也有一点的破损。因为在这里路比较坏，如果当时开得比较快的话，车上人员的一种流血事件了。警方当时的判断是，这辆车上的人应该是在车轮落入大坑时受了伤，然后离车去治疗了。当时这辆车的前后车牌都不见了，警方通过车架号找到了车主。他叫陶进金，陕西华阴县人。然而这个陶进金的电话一直处在关机状态。与此同时，这天下午在慈溪市，吴月芝的家人陆续回到了家，大家发现老人并没有去他们中的任何一家。这时家人认为老人可能是走失了。大概晚上2点的时候都没找到，然后早上我老公老早就起来了，他说这我们还要继续找吗？第二天，老人的大儿子和儿媳在离家不远的329国道附近打听到了一个消息，有人说看到了一起交通事故，受伤的人与老人外貌相仿，撞的飞了有1米多高，然后就那砸下来了，砸到窗那个他那个车前面的挡板上面。无法确定出车祸的是不是自己的母亲，吴月芝的儿子和儿媳还是抱着一线希望的，因为目击者都说人被撞后没有死，司机和车上的女人带着老人去了医院。又过了一天，时间已经到了5月2日，吴月芝的家人找遍了车祸地点远近的几家医院，却都没有发现老人。绝望中，家人向慈溪交警报了案。这里就是目击者看到的事发地点，329国道上一个普通的路口。329国道是贯穿慈溪和余姚的一条老路，因为当地经济发达，人口稠密，这条路几乎时刻都很繁忙。而在这条路边生活的人也早已习惯了这样的穿行，危险时刻存在。交警调取了4月30日清晨事发地附近单位所有的监控录像，最终在一个银行的监控画面中，他们看到了下面令人震惊的一幕。画面上的车祸转瞬即逝，既看不清被撞人的外貌，也无法辨认肇事的车辆。然而可以肯定的是，被撞的人即使不死也会伤得很重。如果这个人就是已经失踪了3天的吴月芝老人，那么眼前的这起车祸就变得不简单了，因为肇事司机很可能已经逃逸，而伤者的下落恐怕只有他才知道。
当时真的，当时都当时傻掉了。那你我们就是两天了，这我当时就傻，我就想，这到底我们的人给我们拉哪去了呀？沿着车辆行驶的方向追踪，再从慈溪市去往相邻的余姚市必经的收费站，一张高清照片被找到了。这是事发15分钟后收费站所拍到的。这辆车与肇事车外观相同，关键是前挡风玻璃有一处明显的损伤。坐在副驾驶的是位女性，似乎正在和驾驶员说着什么。这样，慈溪交警根据照片上的车牌号码，也立即找到了车主的信息。车主陕西华阴人，名字是陶进金，而且这个车主的电话仍然打不通。根据监控进行的排查，也只能到此为止，因为6:30左右，这辆车出了慈溪，开出了监控拍摄的范围。2012年5月3日，余姚市的110热线接到报警，报警地点依然是余姚的小曹娥海滨，报案的人仍是2天前发现可疑轿车的工人，但这一次工人们说的不是车，而是一个人。后来想想越来越不对，在这个这么偏僻的地方，还有血迹，还有往我们这个里面便道走的，后来就想想奇怪。搜一搜就去看，来就这里，这个过去，这个交出来，交出来，那个下。来，看到没？那个手。当时的话是发现是在这样的一个平台下面，平台下面的话尸体是被那个泥土掩盖了的，两只手是外露的。余姚市的小曹娥海滨非常偏僻，这个被掩埋的人远离工地，又掩藏在路基下的芦苇丛中，很难被发现。起初警方曾经怀疑过报案的工人，我们把当时就认为这是一次杀人案件。然而警方很快排除了工人的嫌疑，因为现场存在其他的物证。我们当时的话发现平台上面有车的轮胎印，而且发现了少量的泄漏的一些汽油。这个发现让警方立即联想起2天前的那个报警电话，也是在这片工地，工人们发现了那辆破损的黑色桑塔纳轿车。尽管车子已经被移走，但当时办案的警察对那辆车的许多细节记得很清楚。车挡风玻璃上也发现了毛发，那当时我们就想到很有可能是这位老人的话就撞在了这挡风玻璃上。这样的推断让那辆车与死者产生了直接的联系。挖掘工作开展的同时，警方对车辆的信息迅速又进行了核实，结果发现就在1天前，慈溪警方刚刚发布了一个新消息，这辆车涉嫌一起交通事故，司机和伤者下落不明。家属呢，我们马上联系上以后，对那个死者的进行了辨认，发现就是那个他的那个报案人的母亲，交通事故的受害人。至此，余姚与慈溪的2起案件联系到了一起，可以初步判断这是一起交通肇事后的抛尸逃逸案。随着现场清理工作的推进，案情又有了新的进展。埋在身上的泥土去除之后，老人的身体姿态清晰地显现了出来，这是一种极为少见的姿态。姿势是一个平躺姿势，就是仰卧状，双手都是举过头顶的，因为双手外露嘛，我们可能考虑到当时人挣扎过。这样的身体姿态意味着什么？现场的每一个刑警都十分清楚。此后的法医报告验证了他们的感觉。我们法医做出鉴定是颅脑严重损伤合并异物吸入窒息死亡。解剖发现，老人的气管、支气管和食道里有泥沙，这泥沙与掩埋现场海滩的泥沙完全一致。这也就是说，老人是被活埋的。我是一个正常人，我又不是面对人性的那种活埋。这就是肇事司机、犯罪嫌疑人、黑色桑塔纳轿车的车主陶进金。案发后1个星期，警方在贵州省六盘水市将他抓捕归案，
与他一起归案的还有他的女友李飞。陶进金是陕西人，他的女友李飞是贵州人，两年来二人在余姚做生意。就真的，但是我一听到派出所说我故意杀人，我当时都有了有过自杀的念头，因为故意就是我有意去杀，问题我真的是没有这个念头的，何况是人命，也就不是说其他东西。警方证实，被带回余姚之后，几乎每次提审，陶进金都会这样失控大哭。前去贵州抓捕的刑警说，起初他们对陶进金的判断来自法医的结论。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就是在抓捕的时候，好像感觉这两个人很残忍的，对吧？这个男的很残忍吧，出现这样的事情。但抓住以后，他问我们是不是交通肇事逃逸罪名，是不是这样的？让办案刑警有些意外的是，陶进金居然一直认为他仅仅是一起交通事故的肇事逃逸者，而不是活埋老人的杀人凶手。礼拜一看到这个法医报告，就心里那下真的有点吃不消，上面写的这个就是头失血过多以及这个窒息而死，我才知道当时老太太才没死。法医的结论已经明白无误的证实，在被泥土覆盖之时，老人活着还有呼吸，他是被活埋的。但问题是，陶进金究竟对这一点是否明知呢？他是否有主观的恶意，将会对他的量刑产生影响。而事情的真相，他的女友李飞应该知道。四月三十日那天，正是李飞始终与陶进金在一起。我根本没有想到我会有今天，我真的没想过我会进派出所，是那样犯法，我真的从来没有想过。李飞生于1990年。这本是个享受大学生活和父母宠爱的年纪，但李飞14岁就辍学打工了，他的社会阅历远远超过同龄人。面对涉嫌包庇窝藏甚至杀人从犯的罪名，他坚称自己始终劝男友将老人送往医院，但男友听不进去。那天的一切是从一次朋友聚会开始的。就刚好就他跟几个朋友一起玩嘛，大家玩得开心点，就玩了嘛。出手前的晚上，李飞和几个朋友在慈溪的一家 KTV 聚会，后半夜一两点，陶进金赶来了，大家一直玩到了凌晨5点多。你喝了多少酒啊？10几瓶吧，晕，真的，就已经身体都飘了，可以这样说。告别朋友后，李飞坐上了男友的车，往陶进金位于余姚的家开去。路上，陶进金的车开得很快。那时时间已过早上6点，吴月芝老人已经走出了自己的家门。就是我开着，然后只有一个人影，就已经打方向就来不及了，不然的话是应该是撞到我正前方，我赶紧的往左边打方向，就撞到右边。就听到嘣的一声。就等于连一秒时间都没有的。我就想，不是撞到人就是撞车，当时第一反应就在。起初，陶进金和李飞都不确定车子到底撞到了什么。就躺在地上起一大滩。后面就看见他太太倒在地上了，他的鞋飞出去了，我就赶快去把他的鞋捡回来穿上，就心里面很怕的。根据现场目击者称，车祸发生后，他们还听到老人一直喊疼，而车主下车后马上拨打了电话。那人已经离了，亏倒了，对不对？亏倒了哦。他讲，阿姨我给送到医院里去，他送到医院里去，那是对的吧？事后，警方调取的通话记录显示，陶进金确实曾拨打过2个电话，但既不是120，也不是110。很慌张。因为喝酒，我知道现在不是酒驾查的厉害，就想找人车帮我停下，然后先去送到医院。陶进金说，他的电话打给了2个朋友，一个没接电话，另一个则推脱了。
那算了，就认了，就然后赶紧抱老太太去上车，去往医院送。我想到前面就有一个医院，过了没多远。车子启动后向余姚方向开去，他们俩回家的路上确实就有医院。因为我就已经慌了嘛，就不敢再开快车了，然后就一边开着一边就这样头和一直就是就像一个，我就怕他就是那个什么，就是人就被就是像人就是快把他闭眼睛吧，然后一直就叫他老太太坚持一下怎么样，如此这样的话语，然后就一直也能听到老太太。我没回头看，我也不敢回头看，但我感觉都应该说你晕了。李飞说，进入余姚境内后不久，陶晶晶把车子突然停了下来。后据警方的测算，这段距离需要行驶五分钟左右。然后声音没有了，听不到老太太声音了，我就彻底慌了，我就赶紧停刹车，就停下车，然后用手测量一下皮子。然后我就没感觉到他的呼吸。他说是死在车上。陶晶晶把车子再次启动后，很快就拐了一个弯，上了329国道旁的一条土路，从此消失在了监控录像中。而如果沿着国道再向前行驶600米，就是医院了。看到这儿，我就觉得这个陶晶晶啊，他一直在试图证明他自己的做法只是一种过失。首先呢，他是醉酒驾车；第二一个呢，他自己也承认，就是说，简单的这个摸了一下这个老人的这个鼻子，碰一下，觉得他没有呼吸了啊。第三一个呢，我们看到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情节，肇事发生以后，他打了两个电话，结果这两个电话呢，都是打给他的朋友，希望让他们来替他。顶他是吧？顶罪，说明他虽然没有剥夺这个老人的这个生命的这个目的啊，就是但是呢，他对老人就是对这个被他撞伤的这个老人的死活，他实际上是放着一种放任的态度。但我们说刑法上的这个故意是有两种的呀，一种是以杀人以这个剥夺他人生命为目的的，还有一种是放任。我不剥夺他，但是他是死是活，我都无所谓。这个我们把这个叫放任，是吧？放任他也是一种故意。所以我们说，出了这个交通事故以后不能逃逸哈。一个是从道德上来讲，你不应该这么做；再有就从这个刑法上来讲，它也差距很大的。差距非常大。如果就地把这个罪危害后果控制罪要范围，它就是一个交通肇事罪，3年以下。是吧？你要是一逃逸，马上就3年到7年。逃逸啊，造成死亡的，那就是7年以上，有期徒刑。那如果像本案这样，不仅逃逸，而且还对这个被受伤者进行这个这样的一种杀害行为啊，那就变成故意杀人了，那最高是有死刑的。陶晶晶说，起初他确实想把老人送往医院的，而掩埋老人的想法就发生在车子转弯之前。我第一念想就是连车带人。扔到跑就靠没人地方停掉，然后就赶紧跑掉，就让开着就是叫眼睛就开着就开到很累了，就是一直找，就像找地点一样，就跟那些偷东西一样的，就一直找偷东西的地点都没找到一样的，然后就刚好开到没路了，然后我一看着海边，然后才产生了那样一个念头，把老太太。尸体就是死了，已经死了吧，那就埋掉好了。李飞则说，车子转弯后，他并不知道陶晶晶是要开往哪里。我拉拉他了，叫他去医院。在什么时候？在他把车转弯以后吧。陶晶晶走上的这条小路，前方就是余姚市的小曹娥海滨。这里的路都是自然形成的，没有路标。想把车开到十几公里外的海边并非易事。看到下车我就下车了，那干嘛他没理我吗？到了海边，陶晶晶在远离工地的一个便道上停下了车。李飞说，那是条施工通行的路，两侧长满了1米多高的芦苇。他突然间转了一个身到车后面嘛，他把那老太太抱了下来。这要拖下去。我就伸手去抓了他一下，他就看我笑了，就都是看了下他的眼神嘛，就感觉害怕，就没说话。
很冷，是不是？就我会怕冷。那你当时俺老人家放在坑里是什么姿势呢？一个人就这样平躺着吧。这手脚都放在哪？正确，我就是把手放着，我就这样放下去，然后抱着，然后就感觉腿软，我就赶紧跑。结果我他怎么埋的，你包括怎么，我觉得我真的记不起来，不是我不说，是记不起来。陶锦金说，因为极度紧张，他对现场的细节几乎没有记忆了。但是他一再强调，当时他是认定被撞的老人已经死了。那么，对于这样一个涉及案件性质的关键问题，始终陪在他身边的李飞又知道些什么呢？我也不知道，我当时我怕什么，我就一下子跑到车前面去了。你能看见他吗？看不见，我就看着他下去上班了。你什么时候开始意识到他把老太太扔了？他爬上来的时候，他裤子上都是泥，手上也有。我想让他肯定把人扔下去了。你当时就这车开进来的啊？嗯，我马上就是你今天一个警开过来是吧？开到这个堂上是吧？这是警方提供的陶进金归案后指认作案地点的影像。开到哪个位置啊？把他那个的？就是他绕过那个小伙子这里，不到前面那边。就在往前是吧？快到顶的地方是吧？这个营，肯定是往这里往那上东的，或者了，或者进的。好，前面那我们往前走啊。好嘞，好，走。好嘞，好。嗯，当来到当初老人被掩埋的地点时，陶锦金忽然跪下，磕了三个头。怎么就产生把他埋了的想法？更多时间，至少我能看到我老爸一面这样的一个心理。陶晶晶的回答让人十分意外。他进一步解释，当时因为发现老人已死，自己大难临头，他认为掩埋了老人可以躲过警察的追捕，自己也就能找机会逃回1000多公里外的陕西老家，回到父亲的身边了。就是我一个人在外面就飘来飘去，飘来飘去的。就想我老爸作为一个儿子，然后我就想见我老爸一面，也好，哪怕当一两天孝顺儿子也罢。为了今后能孝敬自己的父亲，才做出这样的事情，这是陶进金给出的掩埋被害人的心理动机。他说自己并没有去想他撞到并掩埋的是别人的母亲，而且还活着。一个人迹罕至的埋藏地点，想想越来越不对，在这个这么偏僻的地方，精心设计的潜逃，连车带人没人地方停掉，然后赶紧跑掉。作案没有目击者，能看见他吗？供词也没有漏洞，不是我不说，是记不起来。那么在大海边到底是什么揭发了案件，让真相大白于天下呢？我就想天意让我跑不了了。死者为证，今日说法继续播出。老话说人在做天在看，没有任何一种掩饰是天衣无缝的，只要你做了就会留下痕迹，而这些痕迹呢就会成为违法者的罪证。说到陶晶晶，那天呢他在把老人掩埋了之后曾经发生过一件事儿，这件事儿让陶晶晶至今想起来都觉得毛骨悚然。海风一如当初吹拂着芦苇，仿佛一切都没有发生过。2012年4月30日那个早上，一个老人的生命在这里戛然而止，而两个年轻人的命运也从此改变。这就是那辆肇事车。那天上午，在埋了老人之后，
陶晶晶和李飞又上了这辆车，试图逃走。嗯，在驾驶位周围，警方发现了大量的泥土残留，这与陶晶晶和李飞的陈述相吻合。陶晶晶交代，她本想把车子开走，扔在另外的地方，那样一来，即使车子日后被发现，也很难与被掩埋的老人产生联系。然而当时车子只开出了两三百米，就突然陷入了一个土坑，再也没能开出来。当车一陷进去，我自己就认识，我个人也是有点迷信的，我就想天意，那我跑不了了。如果这辆车扔到别的地方，那可能对我们的破案就可能有更大的困难。至今吴月芝老人的家人依然没能从巨大的伤痛中走出来。妈，让衣服你弄弄给我回家。他老是问他奶奶那哪去了，他奶奶去哪去了。让他们感到些许安慰的是案件侦办的速度。4月30日6:10，陶晶晶、李飞的车撞上了老人，2小时后他们到达海边。第二天车被发现，第三天掩埋的老人遗体被发现，第十天陶晶晶、李飞归案。4月30日，吴月芝老人在车祸中受了重伤，他被埋进了海边的泥土里，他的手最终伸出了土层，暴露在了光天化日之下。